哎呀哎呀，不好了，马上就要下大暴雨了，可是小鸡们连个家都没有，他们一定会被淋成落汤鸡的。我要给小鸡们盖个小房子，这样啊他们就不会被淋到了。哎，我要快点盖快点盖呀，大雨马上就要来了。哎哎，盖起来盖起来，小房子马上就要盖好喽。这是前面的门，然后现在我要来盖房架子，房架子盖好就好啦。嘿嘿嘿，哇，盖上我的小瓦片儿，小瓦片儿，哎，怎么少了一半啊？这样也不行啊，你们看这样还会漏雨的。哎，那片哪儿去了呀？明明都是整好的呀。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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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原来在鸭太太身上啊。鸭太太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把我的瓦片给送回来。乔治，不客气，你是一个好孩子，愿意帮小鸡们盖一个窝，我们应该感谢你。快把瓦片拿去吧，马上就要下雨了。好好好，马上把瓦片拿来盖房子喽。再见，乔治。啊，我的房子盖好了，把门打开，小鸡们排好队，可以进窝了，这下就不会被浇到喽。